K-pop 之间涉及到人气之争时，除了本土，海外人气也是必争的点。日本作为全球音乐第二大市场，自然是各家女团海外人气必争之地。说到在日本发展最好的 K-pop 女团，很多人会想到 Kara、少女时代和 Twice， 而很难把 BLACKPINK 加入其中。其实四代女团的代际要分为两个阶段来看，一个是16年到19年的 Twice 时期，然后是19年到现在的 BLACKPINK 时代。16年到19年 ，Twice 拿下年榜第一，进军日本成功，销量和 YouTube 都创造了女团纪录，被白皮书认证为这一代的登顶女团。但是 Twice 却没能坐稳女团 TOP 之位。从18年 BLACKPINK 通过嘟嘟嘟大爆之后，逐渐在本土压过 Twice， 再加上中国、欧美、东南亚三个地区人气反哺 ，BLACKPINK 创造了女团商业价值的纪录，不仅单张韩专破100万，每位成员都有顶奢代言在手，可以说 BLACKPINK 的商业价值达到了 K-pop 艺人的巅峰。单个成员的人气放到全球中看也是不逊色的，因此客观看 BLACKPINK 和 TWICE 的人气之争，这两个女团之间有明显的代际差。在19年以前，谁也无法否认 TWICE 的强势人气，而在海外 TWICE 也是拿稳日本这个第二大市场的 TOP 剧本，而 BLACKPINK 19年之前在本土的死忠远不如 TWICE。 但是随着海外市场的反哺， BLACKPINK 的本土人气也水涨船高，从国民度到死忠都逐渐拉开了与同代女团的差距。其实 K-pop 女团各有各的风采，各有各的魅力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。爱豆韩社每日解说最新韩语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